太可怕了，咳嗽仅能导致视网膜脱离。不久前，近视400度的李女士因为感冒频繁咳嗽，结果一阵剧烈咳嗽后，左眼突然变黑。就医后发现左眼发生了孔源性视网膜脱离。咳嗽为什么会导致视网膜脱离呢？孔源性视网膜脱离又是什么？如果你也感兴趣的话，请先关注再收藏。先来说说为什么咳嗽会导致视网膜脱离呢？视网膜脱离多发生于近视眼患者，这是因为近视眼的病变主要在眼球的后节，而近视人的眼球往往比正常人大，视网膜就会受到牵拉变薄。受到牵拉的视网膜在剧烈运动或者是强烈震颤的情况下，很容易造成裂孔或者脱离，而这种情况在高度近视的人身上更为常见，所以剧烈咳嗽后发生视网膜脱离并不离奇。那新闻中提到的孔源性视网膜脱离又是什么呢？孔源性视网膜脱离也叫原发性视网膜脱离，其中视网膜裂孔、玻璃体液化、玻璃体和视网膜裂孔间存在牵拉，这3点是孔源性视网膜脱离的必备条件。视网膜脱离后一定要及时就医，要早诊断、早治疗，否则视网膜将发生萎缩、变性，造成视功能不可逆的损害。我专注健康科普19年，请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的健康知识。